教你们如何做好一款泰式芒果柠檬茶。广东老树香水柠檬，切好备用。小台农芒果一个，切好备用。广东香水柠檬三片，小台农芒果一个。加入少量冰块，盖好，用柠檬棍敲打，补入冰块，冰糖浆25毫升，泰式柠檬绿茶100毫升，不用少量纯净水，盖好，慢慢摇晃均匀。泰式芒果柠檬茶完美出杯。感谢点赞，期待更多新品。